Hello，大家好，今天给大家说一下，今天最近又做了一款小工具啊，就是图片高质量压缩小工具。因为最近 AI 作画也比较流行嘛，然后 AI 作画经过高清放大之后的图也比较大，几兆甚至有几十兆的。那么很多用户有这种图片压缩的需求，但是很多图片压缩工具其实压缩之后，它这个质量下降的比较严重。今天就在 GitHub 上看到这个项目，这个 RImagine 这个项目，他说是受启发，是经过谷歌这个压缩图片项目的启发，还是参考了谷歌这个技术啊？我不太清楚。但是谷歌这个技术当初确实挺厉害的，就是你再搜索一下，就是谷歌提供这个图片压缩的网站啊，有很多当初介绍的，确实效果比较好。这是它的这个网站。压缩率轻升90%，然后图片人眼看出来感觉还可以质量。那么我就基于它这个项目做成解压机的软件了。这个很小，这个就40多兆，压缩包下了解压的文件夹还行了，然后打开这个 EXE 行了。操作也很简单，鼠标悬停问号会有这个注释，然后比如说我们要压缩图片吧，压缩这个测试文件夹的图片，然后压缩图片的输出目录必须到测试的文件夹当然选其他目录也行啊。然后图片质量呢，它这个是0到100，默认是80，然后量化质量也是0到100，默认50，然后抖动的一些质量这几个参数我不太了解。这个输出图片格式目前测试 JPG 和 WebP 这个压缩率很高，PNG 跟另一个 PNG 目前测试可能有 bug，有时候会出现压缩反而变大的情况。大家平时就选这个 JPG 行了，支持 WebP 的这个 WebP 压缩率会更高。然后线程数就根据自己电脑的这个配置来选就行了，默认是4。然后点击开始压缩，这个处理还是很快的。然后图片压缩完成就保存到这个输出目录了，就这个嘛。它是以下划线 updated 这个做后缀，就是压缩完成的。这是原图，是4288KB，压缩后是639，基本上压缩了90%，其他都是，大家看一下，这是原图，原图是4兆多，我一直在翻鼠标，肉眼上在我这个4K 屏幕上，我是没看出太大区别。但是压缩率非常高，我可以试一下这个图片质量50，按照图片质量50会非常更高。我们重新来一遍，我这删了。这样的压缩率，你看90%以上了，这直接都。再看一遍，我感觉效果没什么问题。这就是这个软件，应该会有一些用户需求吧，功能也比较简单。后期可能这个更新不会太频繁。